家好，我是 CJ 王。大家是不是有时候为了要保持那个发文频率，都需要去创造一些似是而非、讲的跟没讲一样的文青语言？对的，我最近也考虑要不要来做这件事情，因为做这件事情现在真的太方便了。我上次有跟各位介绍一个东西，叫做 Tailor Brand。Tailor Brands 就是你只要上去输入一些文字，或者输入你的公司名，它就可以变身成你的 logo CI 设计大师，用 AI 帮你做的。那他们最近升级了一个功能叫做 Social Tools。Social Tools 里面就有非常多好用的东西，所以我现在就带大家来看一下。它里面有一个功能，就是它每天会给你不同的 quote， 不同的语句，然后里面写一些似是而非，好像人生激励往上的东西，但其实有没有意义？不一定有一些意义，但是也不是那么有意义。所以你就可以减少很多的资料去找一些 quote 的时间，而且它帮你把图都配好了。所以我今天就是要教你要怎么去使用这个工具。所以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叫 Tailor Brand 这个工具。Tailor Brand 这个工具啊，就是我之前已经创造了2个 logo。我从它的那个前面带你看好了。如果你打 Tailor Brands， 就 BRANDS 的话，进来这个地方你就是一样可以设计 logo 以外，我已经买了一个，应该不能说1个月，要确定一下我现在是录对的东西。好，所以就是一年我付了36块美金，然后我就 own 了这个东西。那 own 了这个有什么好处呢？它选下去以后，就可以看说叫做它现在的功能非常的多。它现在功能就包括到说，你要是左上方的，你要创造一个 logo， 然后你要维护这个 logo， 你要创造一个社群的贴文，你要创造社群上面的 po 文，或是你要变成一个封面照片，你要变成一个 Facebook 的广告，然后你要调整这个 logo 或者它的 size， 或是你要有一个 seasonal 的 logo， 这是比较季节性的，或你要创造一个名片，你是要一个品牌故事书，或是品牌书，或是你是要浮水印，还是你是一个 brochure 简传单，或是你是 presentation， 它都已经帮你设计的一个样子在，不能说很棒，但至少有。所以我今天特别是要跟各位介绍这个叫 Social Post Editor， 我之后再慢慢介绍你其他的部分。所以你就 create， 这边就是 upgrade 到一个 Social Tools 的功能。所以你看到这边按过来以后，你就会发现说，这边就是我已经有买的这个里面啊，我们可以去创造。它第一个，你进来以后，其实好，你看 ，Create 这边，它就会自动去建议你一些贴文。那它现在正在跑，你让它跑一下。所以你这边还可以根据你自己对哪些话题比较有兴趣去调整。那通常跑不出来怎么办呢？重新再按一次 Enter 啊，到码是这样子的，要不然能怎么办？所以你看哦，它这边你会看到这个什么 Happy Woman Equality Day， 然后 Exclusive Offer， 或者这边叫做 Men know so much and does so little， 哈男人知道很多，所以你看到它左下方都有一个类别，就这个类别是 quote， 这也是一个 quote， 这是 fact， 所以它里面有非常多类别。所以如果你要想当文青的话，你就是这样子，然后进去以后按 edit 以后，它就会 loading 这些 image 啊等等，以后你就在上面直接去改这个，叫做男人知道多，男人真是知多行少啊，你就自己翻译一下嘛，这也没什么嘛，对不对？然后下面是白谁，它就有一个白谁还是在那边，这样子你这篇 po 文就好了，是不是很快？那这边只要按到，但是它这边就没那么好了，好像它那边文字什么你还是可以调整，我们来调整看看，edit 一下，我看 style， 我稍微还是可以调整一下，所以你这边还是可以调整你要的文字的类别，文字的字型，
就这样子就好了。所以如果你想当文青的话，等于说你用 Taylor Brand 这个 social 的平台，你就可以自己上去看到底有哪些 social post， 那你自己再去做一个调整。那调整完以后，它通常是这样子。我来试试看，一调整完你可以 download 下来，然后 download 下来以后，它就变成你的一个图档，这样子的方式。它又小跳掉，它最近刚测试好，但是它这个功能我觉得已经比上次我所看到已经好很多了。所以你可以看到你所有已经设计好的东西，然后再去调整它的内容。就像我刚刚已经有下载好的图片，那一个也是1.2 mega 这张图片，看起来也是不错的一个东西。好，看一下它有没有跑出来，没跑出来我就跟有跑出来了。所以你这边就可以，你看这边就是我 profile， 我 profile 如果是这个，好，所以我根据 profile 不同，它也会推荐给我不同的东西。你看，所以这等于是说，它等于结合了一些 social post 的工具，然后再提供给你更多功能，然后直接让你，然后我看这边有个 add，add 的功能可能还没有好，所以 add 这边先不用，所以你先下载下来，你就可以上传上去，大概是这样。今天会教你 Taylor Brand 如何让你可以很快的当成一个假文青，拜拜。